啊，是我辟谷第6天，想着辟谷状态还不错，精力很足，又放松了警惕。晚上呢，跟老公对饮了几瓶啤酒，没想到喝完酒就开始头疼、恶心、全身无力，喝晕了，把老公吓得差点把我送进医院去。那么辟谷期间可以喝酒吗？不建议辟谷期间喝酒。如果有饮酒的习惯呢，辟谷期间可以适量的喝一点点，但是不要过量饮酒，你懂的。辟谷期间喝酒很容易喝醉的。